文，咱继续来看，今日讲林书豪，结果咱政府吼买单公去加美牛，唔过伊是安那牵连的吼，这是中国医药大学感染科主任王任贤，伊讲林书豪就是因为伊有食美牛，伊才会当拍 NBA， 按台湾人就是无食美牛，所以就无法度去拍 NBA， 搞有这种逻辑咧，现在引发争议吼，当然就讲王主任可能是欧北讲胡扯啦吼，今天主妇联盟伊的出面来讲，讲美国瘦肉精的迄种。肉主要是做外销的，因美国人本身是较少咧食，好，所以呢，因就讲，安尼也在王主任王任贤泰山咧讲的，要求他退出美牛的专案小组。还有呢，我们也很熟悉的就是长庚医院的毒物科主任林杰良伊嘛讲，他觉得王任贤的专长应该是伫感染科啦。你若找伊来讲瘦肉精，伊感冒一点点嘛怪怪啦，吼，咱来听看麦。林书豪吃了美国牛还能够打 NBA， 这个代表美国牛是无害的。一句林书豪就是吃了美国牛才能打 NBA， 王任贤成了众矢之的。随着第二次美牛技术咨询小组会议将在21号举行，主妇联盟也发出怒吼，要王任贤退出专案小组。明显的为这个瘦肉精在护航的人，这些人事实上不适合去担任我们官方的一个咨询委员。美国人很多人吃的是不含瘦肉精的，欧盟吃的也是不含瘦肉精的，那为什么要卖给我们台湾的是含瘦肉精的？主妇联盟不满王任贤说话没根据，误导人民，还打算在第二次美牛会议开始前到农委会抗议。农委会打算新聘的专家台大教授詹长全也激烈表示，除非王任贤退出，不然他不会出席会议。医界毒物科权威的林杰良也质疑，感染科出身的王任贤讲瘦肉精到底专不专业？感染科，是比较怪怪的，比较不适当啊。所有的论点都要有根据。你认为这个话能听吗？我这个委员啊，是农委会聘的，没有人能够叫我说去跟不去。排山倒海的反对声浪接踵而来，王任贤仍是坚持己见，更透露会死守在小组里捍卫培林梅毒的真理。但从日前失言争议到王任贤的专业身份都被外界一一质疑检视，王任贤到底能不能替台湾民众健康把关，并在美牛小组继续发声，也考验马政府的智慧。好，这个道理是说林书豪就是因为吃这个美牛，所以有法度打 NBA 哈。啊，台湾人无吃，所以就无法度。所以恁刚才在安尼照这个逻辑来讲，姚明伊就是有喝三聚氰胺的牛奶，所以才有法度打，长那么高打 NBA。啊，伊若无就无法度，所以要去喝三聚氰胺的牛奶，干啥来讲？林华，你看这个道理是安那？这个王任贤哈，今天如果我们是在讨论流感或是其他的传染疾病，他来讲也许有他的学术根据，以前也常引用他的，因为他是专业，他是感染科的医生嘛。那林杰良医生今天讲的话，其实我觉得他也没有看不起王医师，因为医生本身分很多科别，毒物也许不是他的专长，不过我觉得我们也不能误会王任贤，搞不好他有证据啊。OK， 就请他拿出来，好，证明培林是没有毒的。嗯哼，只要拿出来，我想大家证据，台湾很多专家嘛，可以检视，检视完之后认为说啊，培林真的没有毒，好，那我大家放心吃吧。要不然你现在叫打那个台湾超级篮球联赛 SBL 那些球员先去吃看看，看他们吃了5年10年之后能不能去打 NBA， 那是八竿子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可是王任贤这个人，我觉得不用太讨论他，因为他不是主角，不是他决定能不能进口。是，今天我们要讨论是这个政府的心态有多可怕。第一届专家会议，专播锤战型，明天要开第二次了，因为外界舆论的压力很大。好，那我找几个反对的，结果林杰良医生说他明天有门诊，他不能去。对，詹长全医生也不一定能去，他说他看情况哈。所以你这个政府的心态就是说，他所有的会议、所有的布局都是为了为开放而去做一些布局嘛。你台湾有这么多专家，你为什么去找一个感染科的医师去谈一个可能是毒物的东西？你完全不合逻辑嘛。所以现在的一言堂，伊就找伊赞成伊的意见去开会。到时开出来，伊家己一个会议记录讲，你看有哦，阮专家拢同意哦。他的背书。嘿，专家拢讲过啊，同意哦，你唔通只讲话哦。今天这个消基会董事长有出来讲哦。对。这其实我们也讨论过，美国超过60%的牛肉是没有瘦肉精。你在美国要吃到还不容易啦，说真的。因为什么？包括台湾省前加速实验所的所长刘培博，今天他也写一篇文章。美国有很多餐厅，他标榜的是本店不含瘦肉精。
如果瘦肉精这么安全，为什么美国的餐厅他要标榜说本店的肉品不含瘦肉精？表示什么？表示美国人对瘦肉精这个物件他还是有疑虑嘛？对。所以我标榜本店的肉品不含瘦肉精，我有市场嘛，我卖也好嘛。嗯哼。如果连美国人都是这种态度，那你觉得我们台湾人为什么一定要吃这个东西？这个东西我讲过很多次。嗯哼。伊不是讲饲猪无掺这个物件，猪饲袂水，饲袂大只，唔是，咱即马无掺嘛，猪饲了就好个啊，可以当出口去日本啊。那为什么一定要让台湾人去吃这个东西呢？它是有风险的东西，绝对不是请咱进口，甲咱讲的讲啊，没有毒啦，动物实验都做出来，动物有不良影响。对，结果这个政府进来说啊，那个不准，他一定要做到没有不良影响才叫准，就对。那你就干脆你就心一横，也不用请立法院讨论，就说我行政命令拍板定案，从3月1号开始就进口了。你试看看嘛。对啊，根本的门哥做这么多的假动作的，对啊哈。好，我们来看主妇联盟董事长陈曼丽，刚刚哦在新闻当中有让大家来听到，伊就讲吼，其实美国的瘦肉精因家己咧食实在足少的，所以都讲年化嘛，讲你伫美国要食就足罕的啦吼。那他们主要是用这个外销为主。好，没关系，王主任你来当提出证据，安尼大家来客观讨论嘛，是也是。好，我们来讲证据的话，来看做实验嘛吼。这个做实验瘦肉精的实验，来执行单位是台湾动物科技研究所。实验的时间1999年8月1号到同年的12月底，那他们就把那个猪汁哈喂给他这个莱克多巴胺，那两种猪了哈，一种是3个品种的杂交的猪哈 LYD， 然后呢，结果呢，你喂它之后呢，瘦肉率是多少？65.58%，啊，一般的。阿伯是这个莱克多巴胺的系数是偌济，61.39%，所以差不多增加4%，好4%，嘿。过来本土另外一种低的是本土黑猪啦，哈，本土黑猪你改起这个莱克多巴胺，伊瘦肉率是偌济，44.6%。啊，阿伯吃进前偌济，42.5%，安尼差偌济，2%，吼，2%尔。好，即马有副作用无？来看这实验结果啦，哈，副作用 LYD 的。第一哈，这个副作用出现率偌济，一半呢，50%哈，啊，本土 OD 偌济，25%，好，那副作用是虾米？就是讲哦，即卖动作变作慢的，然后所以你驱赶起来紧迫，那猪呢会惊惊的，怎坐落来，还是倒了，还要起来，无方便，哈，就是动作缓慢嘛，哈，活动变缓慢，而且。可以掰卡呢，它这是掰卡，这是上者的实验，台湾动物科技研究所，啊，咱的农委会主委的嘛是这个专家，干不是嘞？啊，即卖这个明明的是这个证据，啊，这个也不爱用哈。我记得宣布这来这规个规定的是防疫局的一个副局长，伊讲伊无听，无听恁大家记者。后礼拜看袂到伊来上班啊！安尼吼，我感觉咱哩官员实在有可怜呢。要讲一个真话，予全国的百姓人民听，该冒着丢乌纱帽、官帽啊，无才敢讲出来呢。可怜。这种物件，顶礼拜五，然后听过农委会主委陈宝基口音入来观众，17分钟内底，你看这个人是咧练什么笑话啊？伊讲，咱咧问伊讲，人体安全实验有啊无？有你提出来，没有就有，有就有，没有就没有，这么简单。伊甲你讲，我们怎么说？坐半工无一个听，伊到底讲什么物件？而你有人体安全实验，你就拿给大家看，大家看，没有，你也应该公诸啊，我们实在是没有这种东西。是，拢无要解释。唔过为17分钟来在看，伊就是要朝向要开放这种物件。这个鬼政府拢安尼啊，就是朝向要开放、啊。所以说，王任贤没有意外啦。礼拜五上礼拜五那个中年忘了讲啊，一定有人会消费林书贤的，说他吃美国牛肉的啦，一定我买林书豪，我们才讲完啊，你看啊，赌就出来啊，我讲奇怪，他不是政治人物哎，他是感染科的专业，如果他是政治人物，我嘛佩服讲哦，今天就搞赢林书豪哎，他是感染科哎，既然去讲遐话，当然是跨方向球嘛，农委会主委的向这个目标，你要安怎讲，养猪协会。3月5号是不是还要来台北？明仔载农委会公布跟养猪协会家理事长见记名。熊出不也是中华民国养猪协会理事长，当年这这把的选举总统的时候，一起挺马的呢，一起挺马畜牧总召集人呢。一共马英九总统亲自他上台演讲说答应说不会使用瘦肉精，他一起码叫里外不是人啊，第八届啊，啊大家阿妈伊啊，啊像伊安尼要安怎带养猪的农民来？
台北来抗争 啊， 是啊，你是挺马的，现在马英九总统要进来了，那你对这些猪农怎么交代？凶出比几家，让陈宝基主委听看嘛。如果照他的讲法，要扩大竞争力，要跟着世界潮流，农民高兴都来不及啊！大家每只猪给他打瘦肉剂，不是更快吗？为什么他们不用？还要来抗议说不能用？你个情况是什么原因？如果对于大家好，有钱人赚，像他亚玲你头咧讲的表，三百加增加4%，4%含2%尔。啊，为什么唔爱用？趁钱唔爱，伊知影即袂当用啦，猪会死去啦，猪卖袂出去啦，百姓唔敢食，要叫饲猪要卖给什么人？啊，迄阵大家拢免食饭啊，所以这个逻辑他会讲会想通一下，但是咱今晚要看的是，你整个农委会的专案小组，既然是里面是这样的人，你说老百姓要相信谁啊？你就根本袂相信，所以即卖咱看到诶，政府诶做法真正是说一套做一套。因为马总统也甲你讲吼，我即卖拢足开放诶哦。像伊昨昏，因为即卖咱国民党哦，国民党诶立委嘛有人出来咧讲，袂使，都袂使，都袂使，恁哪会使互咱诶民众咧食毒对无吼？都袂使，所以因要主动吼，要提案修法来禁止瘦肉精。总统就惊到，好，安尼大家拢来迄个食饭，公共的蛇头，蛇头，蛇头咧。总统就讲三个原则，头一个讲我啊无预设立场，头一个够硬咧。第二个，伊讲伊也提出风险评估报告，伊也提出来。第三，也注重产业发展冲击。哦，阿姨安尼讲，像迄个行政院长陈聪嘛，吼，伊嘛去讲着讲，啊，人咧气喘药就会当加迄种比嘌呤搁较毒的乙型受体素啊，这些那袂使。所以你要看后面两点。第一点是骗人的，第一没有预设立场是骗人的，因为从头到我们看不到别的立场。而且如果没有预设立场，照现在的是不开放，不开放就不需要评估风险评估，也不需要这去研究对产业的冲击。会讲后面这两点，表示他要开放。就是啊，他的预设立场是很明显的。啊，伊唔过一个不按那个讲，一个讲我没有预设立场，所以这几乎那都没有骗的。我现在看嘛，你嘛保留一个空间，好人看到讲，我真的有一点点。就是还有别的空间，可是我看不出来，从头到尾都是这样。好，那所以呢，这过程总统也刚好去听，都讲在讲的猪农啦，哈，还是牛农因的声啦，哈。那来看，今麦大家要出来怒吼啊！你看今天这标题叫你那多哈，牛农、猪农接力北上怒吼。那看哈，云林产地哦，那先看这個、牛农的部分哈。因肉牛协会啦，哈，因月底因来包给领诶游览车起来，养猪协会是3月5号就拜一啦，哈，号召万人。那云林的这个产地养牛户质疑瘦肉精开放在即，但是中央政府都没有人去倾听地方养牛户的心声，也没有顾及到养牛产业的未来发展，那逼迫农民为求生计怎么办？只好走上街头，所以他们要发动游览车到台北农委会去抗议。然后呢，台湾省肉牛协会哈，人家是公云林的肉牛数超过6000头，占全国的1/3。好，那目前呢，活体牛肉每公斤平均交易价格阿哥也在微滴滴115块以上，价格算平顺呐。唔过你进户呐开放这些瘦肉精来供，比美国牛肉能够大张旗鼓的进口，国产养牛业者就面临很大的一个挑战。然后呢，不满这个之外，你从来你没有标示说进口牛肉的产地，那肉牛协会抨击政府只是因为短期利益，你是以全民健康跟国内畜牧产业的经济来作为一个代价，那他们难道不能出来怒吼吗？所以他们觉得这会事发一发不可收拾，所以台湾畜牧协会也呼吁政府，你根本重视中国跟西班牙多次瘦肉精中毒的事件，你不要屈服美国跟国内进口肉商压力而开放瘦肉精。那现在就是我们看到这个情况，从头到尾没有看到任何的预设立场，没有看到开放的一点点的立场，没有，全部都既定的一个立场在走。那我们做这么多都是一些假动作，干嘛要这样子呢？我是建议这些猪农跟畜牧业者哈，不要到农委会去抗议，直接到凯达格兰大道。大家哈，擒贼先擒王，重点在总统府，不在农委会。今天陈宝基，我相信他是台大农学院院长出身，我不相信他不知道说瘦肉精对台湾人民健康的伤害，他知道，他清楚。可是，在那个位置，他必须听上头的意见。我觉得我们选出一个伪善的总统，让我觉得非常心寒。马总统这几天跟所谓的党籍立委座谈，稍微讲他要讲清楚他的态度、他的立场啊。如果今天他没有预设立场，那没有预设立场，干嘛风险评估报告？本来台湾就不能够让
瘦肉精的牛肉进来，台湾本来就不能用瘦肉精，这个对人体的健康有伤害。你今天要进行风险评估，就是你准备要让瘦肉精进来，那你就跟大家说清楚。可是这个伪善的总统面对立委、党籍立委，哦，我没有预设立场。好，如果没有预设立场的话，我拜托这些国民党籍立委，赶快礼拜五就开议了，大家等着看你的表现。叶宜津委员资深立委在这边，他是民进党籍的，我相信他不会去阻挡。我相信只要是大家提案修法，可以联署，对，甚至后可以联署。你看，民进党籍立委都可以联署，不会有人阻挡这个案子。我拜托国民党立委一定要提案，程序委员会不要挡，而且委员会都不用再讨论。为什么这个案子啊？朝野立委既然有共识，直接送到院会进步二三读，二三读立刻完成立法。马英九到现在还在讲我没有预设立场，这个就好像啊，我常常看到很多重大事件爆发的时候，马英九第一时间出来说，哎呀，我也是看报纸才知道。那你看报纸才知道，你当总统你跟我有什么不一样？所以我们要看清楚，马总统就是因为背后他的选举压力，现在选完要还选举债，那还选举债他是把人民的健康当筹码，大家要认清这个事实。对，那有事情你也可以跟我清澈，你也有骗的，我感觉这种感觉真的是很不好。所以接下来对我们看立法院那者郭碧东马上要提案，大家这样做会拼看看，我们等一下来听观众朋友的意见，马上回来。